先前蔡总统宣布将义务延长为一年，我一向认为中华民国的国安战略应该要备战、避战，然后谋和。备战是一定要的，我们也认为国军要充实备战能力，但是蔡政府这六年来推动抗中保台的政策，造成两岸关系空前的紧张，也导致两岸政策呢荒腔走板，失去了人民的支持，这是民进党执政的一大错误。明年的总统跟国会选举，实际上就是战争与和平的选择。我们不只是要备战，更要避战，而备战呢，在消极方面要不挑衅，在积极方面要尽速开放小三通，才最能保障台湾的安全与民众的福祉。我们要让民众知道，票投民进党，青年上战场；票投国民党，两岸无战场，对不对？民党说他把这个有这两个论述，抗中保台有可能要改成和平保台，你怎么看？民进党终于啊，觉得国民党路线才是对的，每天喊抗中抗中抗中，让大家陷入一个兵凶战危的一个险境当中。国民党是加强国防，同时也要交流对话。民进党过去说我们交流对话就是卖台，是吗？今天连拜登总统、岸田首相，全世界都希望能够交流对话。现在民进党终于发觉他的路线是错的，然后，但是还有一位现在正在参选立委的，可能还在走上上上世纪的路线。我想赖总统、赖副总统跟这个蔡总统，还有这个陈其迈代理主席，赶快提醒他吧，那个错误的路线要赶快更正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黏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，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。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。